落雪嘞，我看得出来你真介意小婷对吧？你这个人一向真低调，生活嘛真单纯。也唔过你为着小婷，三番两次出面，你若不介意伊，你来得爱安尼做。我承认，我真欣赏小婷。啊，不过我嘛尊重伊的选择。既然恁两个互相喜爱，那恁我嘛真心祝福你。小婷会当有你这个朋友是个福气。我搁一遍，甲你说多谢。你妈咧讲啦，小婷有你伫个身躯边，嘛是个福气。Cheers。